晚上好，欢迎收看王子豪系列影片，我是今天的主播金子。看到很多人在抽烟，使用各种工具抽烟，有烟斗，有纸卷起来，浓烟里显现了很多妖魔鬼怪的众生。这些妖魔鬼怪非常喜欢这种香烟的气味，而且这些人抽了再吐出来的烟是把人体的精气吸纳了。那些妖魔鬼怪吸了从人体里喷出来的烟，他们的能量会增加，他们会感到这种气味非常舒服。人们吸烟的过程，最后吐出来的那口烟变成了妖魔鬼怪的营养品。从人体里吐出来的那口烟，感觉是会吸纳了人体内五脏六腑的精气。这种经过吸纳人体的精气的烟雾，是那些妖魔鬼怪的营养品，就像人吃人参一样，吸纳天地灵气的那种，提高人体免疫力。这类营养品滋补妖魔鬼怪。好了，在节目开始之前，还希望大家点亮我头像旁边的小铃铛，方便及时收到我下次更新的通知。谢谢大家。人吸了烟，体内的能量被大量消耗，消耗了一定量后，肺部发黑变硬，大肠消化系统也会变黑发青，然后呼吸系统、咽喉部位也是发黑变得僵硬。这些人体内脏部位会发生严重的病变。当这些病变达到了一种坏死了的程度后，人的精气元神几乎是被消耗尽了，就会痛苦的死去。通过抽烟泄败了人的体内精气，最后让自己的身体过早发生病变，临终前出现严重的状况。首先是咳嗽、咳出血，大肠病变便秘，肝脏部发黑发硬，更快地促使人的色身坏掉。这些大量的抽烟的人，加速了人的色身衰坏。世人好烟酒等淫乱之物，而修行人多戒而远之。但也有一些怪异的观点，认为戒律里没有烟戒，所以修行人虽不能喝酒，但吸烟等不算破戒。但事实上，吸烟并非不在戒律范围内，而是列入了九戒的支分戒，是属于令人产生麻痹幻觉的物质，故需禁止。世间人都知道吸烟有害健康，而佛教认为吸烟及毒品不仅损人健康，还会严重妨碍修行人实际的正道。经典里明确记载了烟草和毒品源于魔女恶愿，吸食者无疑将毁坏根本善根，决定障碍正道，招引地狱恶果。世人闻毒色变，以为毒品可以彻底毁人，而吸烟只是损害健康。但根据佛典的记载，烟草和毒品共同来源于魔女的恶愿，对人体的毒害虽然有轻重之别，但对修行正道的障碍都是绝对的。据龙树菩萨札记记载，释迦牟尼佛曾在龙宫入定，有2位魔女来到佛前大献媚术，佛从定中起来，作一弹指，魔女即陷入昏沉。待叫醒时，见自己已变成笼中老妪，大声惭愧，遁逃他方。但他们并不甘心，共同商议：我2人不能坏佛戒体，何不发一反愿，于期随顺众生中安一恶种子？于是其中1位魔女便取胎血抛向印度国，另1位取便尿抛向中华国。胎血种子生长成烟草，而便尿种子生长成大蒜。此2种物一旦入口，变成地狱种子。这是因为2位魔女是在佛前发愿，故恶愿之力反较平常更为巨大。佛教的3藏中还有其他的记载。很久以前，魔王波旬无论如何也死不了，他3个女儿中的大女儿说：我杀害1000众生。当时波旬也不能死去。2女儿说：我杀死1亿个众生，他仍然无法死去。最后小女说：我将胎血撒在地里，百般发邪愿，愿以胎血为因生出毒液。男女俗人，尤其是入佛门的僧人吸烟，以此过失7世中3代人天眷属不得解脱，千劫中必定不能从漆黑烟管解脱出来。毒液产生的烟草遍及之处的所有天龙地神8部都被制服，彼人耗尽所有的寿命福德，眷属百姓受用衰减，彼人短命多病，畏惧怨敌，出现各种不幸，后世沦落于18层地狱中。毒品的原料来自罂粟硕果的浆液，罂粟生而艳丽诱人，却孕育了巨大的毒物。据佛经记载，罂粟同其他烟草一样，也来源于魔女恶毒的誓愿。经典里说，许久以前，约在佛陀进入涅槃100年后，在中土有一位魔族种姓的女子，由于其心色欲烦恼太重而致发疯。
在他死前曾说：以我身体，我祈愿此土众生皆堕下道。焚我尸后一段时间，会有一种不同于所有花朵的花从我子宫长出，只要闻到这气味，人们的身心就会惊艳到无法想象之乐，远较男女交媾更为喜悦。它将会远播广传，直到此土众生大都享受到它为止。可见烟草和毒品都来自魔女的恶愿，修行人但凡接近，无异于接受魔怨的加持，背道而驰，必将损毁种种功德。且不论后世堕入地狱，长劫难出之害，仅在当世，吸烟和毒品都会对修行人的正道造成不可逆转的毒害。吸食烟草和毒品时，烟直接进入中脉的上端，堵住泛穴开口，形成了中脉开通的物质障碍，使人永远失去修行正悟的可能性，除非转世，否则很难有获得修行法喜的机会。大毗婆沙论里谈到，人有信根、定根、涅盘根，人只要符合了一个正道修行者的生活标准，这些根性会展示出来，会使他有信心、有定力、有涅盘的成果。但是吸烟和毒品就会令这个基础就彻底的废除。佛菩萨对人道众生的救度，就是教育人要清净、淡泊、舍弃放下，得到智慧福报的提升，然后才能够很好的承接佛菩萨的加持。随着智慧功德福报的提升，才能解脱六道轮回，往生十方佛国。但是魔对众生的引导是顺从人的五毒习气的增长，顺应人的贪欲、傲慢、愚痴，然后让人在这种习气的助长之下，形成与魔接近的品性和理念。只要我们能够看破和放下我们眼前看到的一切，六道里拥有的所有东西，那么我们人是可以更快更直接地到达解脱的状态，再也不会受躯体的束缚。但是魔引导众生会说，这样做你会非常快乐，非常满足，这样做你会得到更多。魔对众生的引导和教育会顺应人的各种感官感受，滋长他们的贪欲，从而让他们的身心变得越来越沉重，把人的灵体往下拽，再堕落，人就会是一直受控的状态，他永远轻飘不起来。当他们身上的五毒习气被魔教育和引导，获得更大的膨胀的时候，就会沦为魔的奴隶，供魔使唤，壮大魔的队伍。随着佛涅槃以后，到了末法时期，人们的功德福报随着他们的吸烟的习气形成，变得越来越减弱。当他们的功德福报减弱以后，他们抽烟使用罂粟制作成大烟的这种负能量会逐渐显现。最后看到了最主要的是从清朝开始，鸦片、大烟这些具有更大的伤害力的毒品原材料不断被种植收获，最后看到有很多的众生会死于抽烟的恶习，最后也出现了很多众生被魔所感召奴役的现象，成就佛果的人几乎是少之又少，形成了两股对抗或者是相反方向的状态。感觉到魔他们是一种志在必得的状态，他们在对佛菩萨说，你使用的这个方法肯定会败于我们。人与生俱来的习气是会接受不住诱惑，人的习气很难被消磨，一旦有机会，人的习气就会蔓延上升，达到星星之火可以燎原的状态。感觉到魔对烟的种子、罂粟的种子都加持了魔的咒语，来加强对众生的控制。人们只要食用这些魔诅咒的东西，就会让人那种贪求感官的欲望会不断提升。大烟或者鸦片之类的东西吸入到人体后，首先对人的大脑部位产生刺激，这种刺激带来的现象就是会让人有飘飘欲仙的感受，然后让人产生能够升空的感觉，全身的五脏六腑都是在麻痹以后酥软的放松的状态。但实际上这种感受是对人体能量耗损的警告。在这种耗损过程中，人的感官会感到松懈疲软，也就是当你疲劳时吸上2口烟，就会让疲劳或者痛苦的感受得到一种麻痹般的减轻，所以给人带来是一种飘飘欲仙、放松、懒惰的感受。而且这种感受会直接刺激人的大脑，让人对这种感受非常执着。在这种执着的控制之下，那些人就会非常依赖吸这口烟的感觉，所以人们对吸烟的需求不断的增加，需求量越来越大，这样就会导致人的身体加速衰败。那些魔给烟毒的种子加持了魔咒的能量，导致一般人抽烟了或者吸食毒品后，脑海里会显现人们想要的画面，男人幻觉思维里出现了美女不断和他寻欢作乐，让他得到一种极大的满足。
人容易上瘾，无法自拔，非常难以戒掉。这个和魔给这些烟毒的种子下了魔咒是有直接的关系。修行人明了因果，理应了解烟草和毒品的危害远远超出世人所理解的程度。它们不仅是外毒，不仅是魔女恶愿所生，更是与众生内心三毒相应，与无明业力相感。诸佛教戒，诸恶莫作。对于吸食烟草和毒品这一违背戒律、毁坏根本善根、决定障碍正道、招致地狱恶果的大恶，怎可随意造作？诸根清净，知因实果，身心安稳是佛教修行人重要的身心基础。而吸烟乃至毒品会从根本上造成不可逆转的损害。修行人当远离烟毒，不仅自己不吸，也要尽力避免二手烟毒，更有责任劝诫他人远离烟毒，珍爱生命，善护自己的清净佛性，善护成佛正道的一切善根。